大家好，我是五年甲班的孙成峰，今天呢要为各位介绍这一幅画。这幅画是陈静的作品，他入选了第一届的台展，是三件作品之中的其中一件。陈静他非常擅长描绘时代的女性，这也成为他日后的创作主题之一。画中的女子身穿和服，盘上头发，半翘着身，神情柔和优美。右手拉着衣襟，展现出了娇彩的细嫩与技法，赢得了当时日籍评审的一致好评。我的介绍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